我们感谢你，在这个复活节的日子当中，我们能够歌颂你的名，愿你是救赎主，在我们的生命当中给我们有无限的盼望。我们在这边众弟兄姐妹，他们都能够在庆祝生日，因为都是从天上而来的恩典，祈求你的福分祝福加给他们，丰充满满，让他们往后的人生更能够依靠耶稣基督，把美好的圣仗，更能够有美好的见证，把福音传扬。我们感谢你，又称赞你的恩典，领导我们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好，一二三。灯关了。还见到。天宇，你应该把这个带在身上。哎呀，不用。谢谢。因为我是蒙恩心力，我自己做的，然后命令我。赞美给上帝的拿破。来，手来。还有，